第十二课，快乐不止一半。春天到了，小猪和羊一起种田。他们先除草，再把地瓜苗一一种进土里。羊觉得好辛苦，不想种田了。小猪说，我陪你，我们一起加油。他们天天工作，过了好久还不能收成。小猪也觉得好辛苦，不想再种田。羊说，我陪你，我们一起加油。收成那一天，羊吃着绿油油的地瓜叶，小猪吃着甜甜的地瓜。他们开心地说，一起工作，辛苦只有一半，一起分享，快乐不止一半。